老公，天气这么热，可不可以把空调开大一点啊？你看我都快出汗了。最近油价涨了，只能开小一点。天气这么热，长期这样下去对身体不好的。那我先回去了，你去停好车，早点回来吃饭啊。一个人开车的时候，我习惯把空调关上，打开车窗，可以省点油。哥们儿，你吸着火停在这里，关着窗户不热吗？我有开空调啊，要不要上来体验一下？不错，蛮凉快的。我装的是鼎力魔库驻车空调，节能环保，不用油的，制冷量也大。还不错，我也去装一台。老婆。啊？我们出车去上海了。咦，老公，你装新空调啦？对呀，这个是鼎力驻车空调，是不需要油的，用的是电瓶的电，以后跑长途，白天夜晚休息就舒服多了。哦，好，我们去体验一下吧。智能生活，舒适驾驶，鼎力智能驻车空调。